你们见过仗着嘴大，什么都要尝试吃一下的鸟吗？镜头前，这只正用大嘴丈量水豚体型，试图将它一口吞下的憨货就是鹈鹕。呆萌的水豚也懒得躲，只是嘴里骂骂咧咧，不吃别瞎比划。幸好豚只大，鹈鹕一口吞不下。鹈鹕是现存鸟类中体型最大者之一，和那只把羽毛送人的鸟中二哈金头冠并称卧龙凤雏。它的体长在1.7米左右，一展超过3米。标志性的大嘴令它显得头重脚轻，走起路来像个街溜子，仗着自己鸟大，自信嚣张到爆炸，看谁都觉得自己能消化。由于它的大嘴没有牙齿，巨大的喉囊吃什么都是直接吞下。这货饭量又比较大，平时外出捕鱼，要是收获很差，心情不好，它就充分发挥智商，耍起了小心机，显得是那么的睿智。它的主食是鱼，零食还想试试人味，这手味道够咸吗？这头好像有点油，这脖子不够辣啊。好在这货的飞行本事不差，还能以每小时40千米的速度长距离飞行出去吃个自助餐。他们趁着人家父母外出，悄咪咪的进村，体型太大的不要，小一点的雏鸟就直接吞下。鹈鹕的智商看上去不怎么低，感情方面却很专一。他们的爱情就是愿得一人心，白首不分离。求偶配对成功之后，他们便共宿同飞，终生不换伴侣。他们的雏鸟也是夫妻双方共同抚养，妥妥的鸟界模范夫妻。这样一只随时让你醍醐灌顶的傻鸟，你们爱了吗？